大家晚上好，我是琉璃。今天要分享的故事叫做《我用味蕾爱着你》。亲爱的佳明，听说你要结婚了，听说你的新娘是一个温顺贤良的宝岛女子，我听说她的样子并不像我。这实在是一个容易发生浪漫爱情的季节。南半球的春天，晴天的时间多过阴雨，阳光也并不凶猛。在这样的季节里，去皇后镇拍婚纱照，温度刚好。认识你也是在这样的季节里面。我已经记不清那年的樱花是否也开得这样好。那个时候我刚刚开始到国外生活，一个人来到这里，我把太多地方都当作落脚。仓库、车库、地下室，还有朋友家的地板上，都成了我劳顿旅途的栖息地。后来我停在了一个四处漏风的铁皮房子里，我就在那个简陋的两室一厅，我遇见了你。作为一个远离社交的女生，最初的我并不打算和你这个30多岁的单身男人产生任何的交集。几十平米的空间被杂物塞得很满，我们共用一个厨房、卫浴还有客厅，彼此很客气，也绝不多说话。你长相普通，身材高大，看起来很爽朗，大鼻子、圆眼睛、厚嘴唇，笑起来有几分讨喜。我们很少会见到彼此，但却在每个清晨都从你车子的发动声当中准时地醒来。窗帘外面望去的天空永远还未亮起的灰白色，我也因此懂得了这份辛苦。你经常会穿着那件褶皱的黑色 T 恤，裤子也是洗得发白的青灰色，看起来并不是一个特别干净整洁的人，却难得扮演了一个细心的室友。我清洗马桶和浴室，第二天你就会把客厅收拾得一尘不染。我在阳台上摆满嫩绿的植物，转眼你就会买来新的杯垫放在餐桌上。你帮我配钥匙、倒垃圾，甚至还置办了2把椅子放在了我们的阳台上。我在那里读书、写字、喝咖啡，占了绝大多数的好天气。而你呢，空闲的时候就会坐在地毯上看电脑，再吃上一块来路不明软掉的巧克力，偶尔冲我嘿嘿一笑，泥糊糊的黑色全都粘在你的门牙上。我就那样沉浸在自己想象的世界里，并不参与你的生活。可是偶尔也能在关灯入睡的前一瞬间，听见隔壁传来的电话声。你安慰你的妈妈说，这里的生活如此清闲，然后转眼之后又打给朋友诉苦。而我也相信，在某些时刻，当我为着生活的艰辛在你的隔壁放声大哭的时候，这些痛苦你也一定听得到。那是我最不顺利的一年，我决定结束吉普赛般的生活，重返校园去读书。我把所有打工攒下来的钱都拿去交了学费。那一刻，我的心里突然变得和口袋一样空荡荡的。我坐在异国他乡的长椅上，和吃着汉堡的流浪汉并排。我的银行卡里只剩下2块3毛钱。青春正好，阳光免费，可是那个时候的我连流浪汉手里的一个汉堡都买不起。一路上从抽泣哭到鼻青脸肿，回到铁皮房子的那一刻，烟雾缭绕，香味扑鼻，
你在厨房里面烧着菜，正拿着汤勺，悠哉地尝着滋味。那些七七八八的佐料摆满灶台，锅碗瓢盆都堆在水池旁边。我故作轻松地咽下口水，还有我的眼泪。我的鼻子里弥漫的都是家乡的味道。你咧着嘴，微笑朴实到至极。你跟我说，来一起吃吧，米饭在锅里。然后我毫不矜持地点点头，连点假装的意思都没有。接过饭勺，接过碗筷，一切都轻车熟路的。我隔着那样的雾气看着你，连个围裙都没有系。那些油渍沾满了你的 T 恤，我看着你的邋遢身影，在很久之后，我才明白，在那样的一年里，闯进生命里的人有无数个，可为什么大多数在一段时间后就会变得面目模糊，而你却一直留在我的心里。其实你是一个对食材并不讲究的人，但是手艺却不赖。一道啤酒麻辣虾，在离开你之后，我就没有吃过更好的。那道菜里的虾是半年前冷冻的，啤酒是前一天喝剩的，大蒜也已经发了芽儿，就连干辣椒也不知道在柜子里面放了多久。可是这些你一概都不在乎，你更在乎的是虾一定要剔除虾线，剪掉胡须，因为这样吃起来才不会扎手。用煤气炉子，不用电炉，大火炒过的味道才更香。烹饪的顺序也不可以错乱，也不能偷工减料。热锅上油，下葱姜蒜，爆锅儿，再加上干辣椒和麻椒，用锅铲上下翻炒几下，让它飘香。再放虾炒红，倒入啤酒，还有少量的盐、生抽，然后再尝尝味道。紧接着静等出锅。于是就在那天晚上，我们的餐桌前被虾皮堆成了小山。我们从天南聊到海北，你聊工作，聊黑心老板，聊移民之路。我谈打工，谈学习，谈我的写作梦想。我们喝着啤酒，咒骂着白人的歧视，老移民的傲慢，还有华人老板对于同胞的剥削。你时不时地再吹嘘一下，幻想一下未来的生活。你醉眼迷离，舌头厚重，决绝地说，没有过不了的河，也没有吃不下的苦。我举杯大喊，这可恶的生活。我们的眼角流着眼泪，不是因为痛苦，是因为在这样的一个冷漠又陌生的城市里面，我们终于遇见了一个人，他不需要多余就能够懂得我吃尽了所有的苦头。于是从那晚之后，我们就真正的过成了一家人。对，是以亲人的方式。你的手臂在那顿晚餐之后被油锅烫伤，我给你包扎换药，但很遗憾，最后还是留了疤。我贫血的时候，你带我去中药铺抓药，大半夜为我熬汤，十里飘香。我换掉你卧室里保质期不明的巧克力，在早市花3块钱买了一个木篮子，里面装了各种各样的零食。你给我做拿手的马来菜，足味足量。我贪婪地把饭碗压得实塌塌的。我们一起去超市，去买降价的整条三文鱼回家。你用厨师的水准切出干净利落的生鱼片，我就煮毛豆、拌海带丝和蓑衣黄瓜。我们就这样随心情放佐料，把想象力发挥到极致。
然后我们又几乎同时爱上了红酒。我们每周买一个牌子，一年留在墙角有55个不同的空瓶子，把自己喝成了小半个专家。冬天的时候，我们买牛肉、羊肉，还有成堆的青菜，自己调制锅底，然后大快朵颐地吃火锅。夏天的夜晚，我们就敞着窗户喝啤酒，吃你最爱的芥末花生，然后数星星。你说看谁先打出第一个喷嚏，结果直到木兰空空，东西都吃光了，我们也没有分出胜负。所以你知道吗？在我的记忆里面，在我的生命当中，那是多么美好的一年。你爱上了我的芥末花生，而我却爱上了整个的你。有一天，我们躺在地毯上看最爱的007，往嘴里面塞着各种各样的糖果，地上的糖纸洒了一地。我们正在看肖恩、康奈利还有邦女郎在缠绵，我聚精会神睁大眼睛，可是坐在身边的你突然说，我决定要去另一个城市。听到这句话的一瞬间，震惊、难过、不舍。我不知道我的心里是否能装下更多的情绪，你坚持的那样的彻底，似乎还有些兴奋。你说那里有更好的工作和未来，你说这里从来都不属于你。我努力地挤出一个微笑，听你慷慨激昂的理由和你的雄心壮志。舌尖上奶糖的牛奶味道也慢慢融进了只剩下细碎的花生里，在那一刻变成了离别的滋味。佳明，从那以后我再也没有吃过带花生粒的牛奶糖，而那个007的碟片我已经送给了别人。你不知道，我害怕离别。你走的前一天，我特意请了半天假，我学着你的方法做了一顿不太成型的麻辣虾。你点点头，认真地跟我说好吃，就是有点太辣。我说我特意买的泰国公鸡牌辣椒，味道呛人。然后吃着吃着，我们都流泪了。看着你离开的背影，我多么希望会一瞬间降下一场大暴雨，好拦住你的去路。或者说，你那辆破车突然之间抛了锚，被拖车，然后狼狈地拖回家。可惜，什么都没有发生。你走之后，我也搬了出来，把故事留在了巴克兰街24号的铁皮房子里。后来我们慢慢地失去了联系，我想你一定过得忙碌又充实吧，日子也一定比从前好得多。只是你手臂上的伤疤还在吗？你所生活的那个城市还买得到绿色罐子的芥末花生吗？其实我一直想联络你，我想要告诉你我的生活也渐渐好起来了，我的兜里有了一点钱了，我哭鼻子的次数也越来越少了，我的写作事业也终于起步了，我的每一天都充满着正经的人和正经的事儿。只是饿的时候好想你。前几天我们熟识的那几个朋友聚会，我也去了，上了一大桌子马来菜，我没吃几口，但我喝多了。他们跟我说，后来你开了一家餐馆，取了个异国名字，奇奇怪怪的发音，
听说翻译过来叫思念。亲爱的佳明，这是一封无法邮寄的信，它被压在我抽屉的最下面。